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咳嗽大克星，原来是它。连吃3次摆脱痛苦，咳嗽当晚就停止，不是雪梨，而是它。宣肺化痰，嗓子不干也不疼，做法也很简单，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。每年到这个寒冷的冬天，咳嗽的人特别多，不管是小孩还是老人，一旦感染感冒就会咳嗽，特别的痛苦，有些甚至咳个1-2个月都不见好，吃药打针，着急的时候恨不得有什么灵丹妙药能够帮助老人或孩子止咳。其实这个时候有很多的民间偏方都是非常的快速的，而且健康，没有任何副作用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款汤，它就能够让你快速止咳，还能够清肺热，达到非常好的养肺和护肺、化痰止咳的效果。首先我们要准备2个新鲜的橘子，橘子或者橙子都是可以的。先清洗一下表皮。说到橘子，很多人都会想起它酸甜的味道，却很少人知道它也是个宝贝。从皮到肉，从细细的橘糯到不起眼的橘核，甚至连叶子都藏着健康的秘密。橘子在《本草纲目》中被誉为肝胆通气之药，它这个新鲜的橘子皮能够起到很好的理气、止咳、化痰，而里面的橘糯能够有效的通经化瘀，而橘子核更是乳腺健康的守护者。现代医学也表明，橘皮富含挥发油和橘皮苷，具有很好的抗炎和扩张气管的作用。不仅如此，橘子的温性特性，不管你是属于寒咳还是热咳，都能起到一定的止咳化痰作用。新鲜的橘子皮、挥发油和橘皮苷这些成分在中医上被认为温中散寒、宣肺润肺、化痰止咳，而且橘皮在高温下能够释放出一种镇咳作用的物质，这种物质能够有效的扩张气管，缓解咳嗽的症状。新鲜橘子止咳化痰效果是非常理想的，吃法有很多，我们可以直接将橘子清洗干净，放在火上去烤，烤熟后烤得微焦就直接吃。橘子清洗干净，把橘皮剥下来，橘肉给它掰成一半一半的。接下来准备几个马蹄。马蹄是一种生长在水田中的蔬菜，它的口感清脆爽口，而且鲜甜多汁，营养很丰富。它含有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1 和 B2， 是一种天然的营养食材。马蹄在中医理论中也被视为一种药食兼优的食材，因为它有丰富的药用价值，能够很好的润肺和止咳、清热化痰等作用。马蹄中含有大量的植物粘液质，具有效的滋润我们的喉咙，缓解咳嗽的症状，尤其是对于干咳或者是喉咙干燥，效果特别好。马蹄中还有一种抗菌成分，具有很好的抗菌作用，能够清除嗓子中的细菌，对呼吸道感染症状有一定的治疗作用，还具有很好的清热解毒的效果，能够对抗病毒感染，对于咳嗽、感冒、流鼻涕有一定的杀灭病菌的作用。马蹄也被称为是超级润肺丸，它不仅可以润肺止咳，还可以润肺下气、清热止咳。这种食材是不可多得的，也被中医界认为人人吃得起的平民养肺菜。对于我们大多数人来说，不懂得吃马蹄那就亏大啦。马蹄把表面的泥土清洗干净，把皮去除干净，然后切成块状，切好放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再来清洗1小块的生姜。生姜最好选用是老姜，老姜它的辛辣味会更浓郁，药用价值也更高。它不仅是厨房里的调味，
神气，它更是很多神奇的健康功效。生姜味辛温，这一特性有出色的解表散寒的作用。在感冒风寒的时候，生姜能发散作用，能够轻松地赶走体内的寒气，有效地治疗风寒感冒。生姜还是一味具有很好的温肺化痰功效的中药材，它味辛性温，归肺脾经，能够发散寒、温肺止咳、温中止呕，并有助于解毒止泻，对咳嗽有痰、喉咙干咳、瘙痒，生姜的温肺化痰效果特别的显著，它能够帮助稀释痰液，更容易被咳出，从而缓解咳嗽的症状。同时，生姜还能够促进呼吸道黏膜的血液循环，增强呼吸道的抵抗力，有助于预防感冒和其他呼吸道疾病。生姜的话，把外面的泥土清洗干净，然后切几片出来，把它稍微切小块一些。接下来我们先把准备好的食材一一给它倒入锅中，最后加入1小勺的黄冰糖。冰糖除了能够让甜品更甜，还有好多健康功效，你知道吗？冰糖有补中益气、和胃润肺的作用，特别适合治疗肺燥咳嗽、口干、咽干等症状。因为冰糖中富含维生素 A， 它能够保护我们的呼吸道上皮，提高免疫球蛋白功能，有效的预防呼吸道感染。对清热解毒，它还是个高手。感冒上火、病菌感染或粉尘感染引发的咳嗽，冰糖都能帮你消除，达到清热消炎、去火气，帮助止咳化浓痰。和雪梨一起炖的话，效果也特别的好。接下来我们加入清水，煮上20分钟，煮好之后加入枸杞，再煮2-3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煮好之后直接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喝啦。橘子皮是不要的，我们只需要吃里面的果肉就可以啦。酸甜可口，非常的好喝，连小朋友喝了一碗还想喝。不管你是早上咳还是晚上咳，喉咙是稀痰还是浓痰，它都非常的适合。喝完让你直接气也顺了，喉咙也不干疼了，咳嗽立马就能停止，让我们的痰液快速咳出来。喜欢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哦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